没有什么事能比连杆更快乐呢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老板，回鱼，让老板给我数着，一条一条都让老板给我数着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哎，你怎么头上线呢？老板，这是第几条啦？第7条啊，怎么了？你知道我最快乐的事是什么吗？什么？就是盘老板。第7条，又一雷，太大了这条鱼，再抛一杆。到中了。啊，这么快啊？对啊，到中了。7条啊，你不给我数着了吗？250一条，给我回鱼。我算一算啊。你在干什么？这么多的吗？什么？等会儿，250乘以7，1750。